待10点半加餐等待的时候，带大家看看回顾，咱们把排队等待的时间咱们给充分利用起来啊。这样大家来的晚也能看到小熊今天早上的视频，能看到小熊今天早上干了啥。所以喜欢萌兰，咱们一定要关注好阿三的直播间啊，点好关注，在咱直播间呢看的又全又清晰又过瘾啊！五一期间咱们每天是至少4人接力。你像今天早上到现在，现场人非常多的情况下，咱们也是一波都没差啊！这波看到特幸运，要不然直接回复。欢迎萌兰最帅最可爱。不热呀。加餐能看到啊，10点半的加餐啊！你如果在现场的话，你看你前面有多少人啊？你如果前边人太多的话，你就是尽量往前排吧啊！如果你没在现场，说在直播间看的话，咱直播间是一定能看上10点半加餐的啊！不光能看哦，还能看全啊！搞不好兔兔哥先上市。对，你看你排在什么位置？你如果排在靠前的位置，一定能看到。如果你排在这个队伍的最后啊，队伍的后半截的话，你就是看看前面有没有人走吧。啊，如果有人走的话，尽量往前排。哦，动了，萌兰动了！你嚷行吗？小朋友别嚷，一嚷又回来了。看不见那里打车不许拿不行吗？啊，在直播间看那没问题，守好直播间吧，一边看着回顾，咱一边等待10点半加餐啊！10点半加餐，看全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啊！点好关注就不要走开了。欢迎504哥。过节是呢，所以说呀，大家能尽量避开节假日的话，避开节假日。那感谢关注，咱每天都播的啊。如果非要是，只能是节假日有空来的话，那就是早点来吧啊！早上8点开门，8点赶第一波就进。哎，又有左上角出来了啊！左上角小火苗又有了，咱们送上小心心助力加热直播间啊！哎，感谢大家的小心心，咱一定点进小火苗啊！点进小火苗，送上我们的小心心。我也来。时间到了，各位往里走了，往里走了，来一个啊！怎么还是？往前走。小朋友注意点，注意脚下安全，注意脚下安全，不要拥挤啊！熊猫在门口了啊，不用着急啊！哎，感谢大家的小心心啊！来这波参观的往前走啊，不要拥挤啊，带好自己家人啊！哎，咱们直播间确实是啊，看萌兰的话，咱们往前走，这个是专业的啊。没有就拦上啊！给大家看萌兰的话，咱们是用心的，是付出自己最大努力的啊。他好安静啊，他太安静了，在里面看到没？他一个脚，他在那安静的干啥呢？他也不吃东西，也不玩。睡觉呢。还没醒。开的啪啪小熊。
哎，左上角小火苗啊，小火苗还有7分多钟的话，咱们点击小火苗能送上小心心的，咱们送上小心心了，因为小火苗一会儿就消失了啊。里面也会看到，里面你站不到前面了，看到没？这个灯不好，不好来上那儿，那趴着4宝。感谢大家的小心心，欢迎一鸣。学你们是吗？学他还是学？哎，可爱是不是？他把小熊啊，小脸一侧，小微笑唇，哎呀。朋友别挤啊！你过哪儿去啊？就过不去。哎，468哥来着。来吃苹果得是10点半啊，现在刚刚10点，哎，10点了，正好咱小心心人气票，咱们走一波流放数据了，10点了，咱们每个整点儿，咱们来一波啊！欢迎夏日么么茶啊，10点半有加餐，10点半能看见我们小熊吃不饿。小心心人气票，咱们一起留个榜啊！廖若晨星，你知道吗？你升到16级了，廖若晨星。这个言不太清楚。应该是有卖这个什么游船的这个游船的这个直播间儿，你去那里问问去啊。咱们播间呢是只在大熊猫馆里啊，其他的这个不太清楚，什么游园票、游船票啊不太清楚。反正如果你进大熊猫馆的话，就是门票啊，动物园加熊猫馆一共是19，游船的话就不清楚嘞啊，你自己去搜搜。哎，欢迎锦鲤，感谢大家小心心人气票，468哥840呀呵，行啊，大家都在这个进步，我这个今天这个退步啊，今天退到底儿了，今天都。行了，我今天也是稳坐第1名了，730啊，人多呀，5亿呀，人山人海，尤其看木兰的话啊，排队的队伍就是一眼望不到头，转着圈的排队。啊，看木兰5分钟一波，基本上啊10点来钟的话，以现在这个情况来说的话，看完一波之后，感觉至少需要15分钟能再看下一波。所以大家5·1想过来的话，自己估摸一下啊。哎，11哥，那必须坚持住啊！在队里加油！还有半个小时，小熊加餐就要开始了。啊，看看前边如果有人走出去的话，尽量往前排啊，因为你如果在队伍的最后边的话，不一定能看上，一定要往前排，至少进到前3波里。欢迎新哥，欢迎爱我们的皮皮狗，感谢大家小心心，感谢大家人气票。哎，咱左上角一个是有小火苗，咱们点进小火苗送上小心心，还有一个就是时间到了。咱们现在是10点啊，10点留榜数据，咱们一起走一走。这是9点加餐啊，咱们回顾到9点加餐了。感谢皮皮狗为你闪耀。9点加餐嘞呀！
10点半加餐一会儿也快要开始了啊，现在已经是04了啊，在20来分钟。排队的大家也是可以点好关注啊，关注好阿三的播间，咱们排队的时候一起看看小熊今早在外边时候的视频画面。那排队的这个时间也会过得非常快，比你干排要过得快的很多。对，我们的大馍，9点加餐是在小木马。10点半的加餐大概率会是在铁王座，又是我们的经典的这个王者点位。哎，乖巧懂事儿，惹人疼，惹人爱。窝头的话有，窝头的话，这最近老是先吃窝头了。哎，落雪，江城子。早上好，早上好。咱小熊刚才吃完9点加餐之后回屋了。吃了会儿竹子，回屋了之后，到现在呢是没有额外的出来，再出来应该就是10点半的加餐啊。哎，行，我站了多长时间？站了10来分钟，再坐会儿。这萌兰是过于完美了。站会儿，坐会儿，站会儿，坐会儿。我想抓坐。今天下午的话，咱就是播不到3点半加餐了啊。今天下午的话，播完2点加餐我就下，然后下了之后3点半的，包括之后的，咱们等晚上7点还会一起带大家再回顾。有人开闪光灯了。欢迎萌花夜雨，早上好。还开着呢，老半天了，好像就是你的，对。哎，感谢萌花夜雨。开着的，我看到过。那是手电，看到了可能。还是手电，不是。感谢萌花夜雨，好家伙，留榜数据，胡萝卜为你闪耀。怎么了个全套啊？哎呦！哎，快回顾，这是9点加餐啊！小鸭子，没看到的咱们补起来。挺大的，但是我感觉是挺大的。好可爱。我不是最近后来看的话，我都把它照片发给我，还有那个说他以为是中间色，他自己画挺肥肥的。但我喜欢看这样的。我也是，我觉得他是一个。哎呦呦呦呦！太可爱了！哎呦！你跟说毛不一样，又傻。我老想复习一下，然后我就是好像诱惑我。不要再说，我也是，我也是拿别的。这么贪吃，幸好他有再吃我们就斗10斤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我觉得他吃饭也挺厉害的。对，他在哪都很好。然后我真的很烦之前我前面说就是他去闹笑脸儿。让他去赶紧去玩吧。他干啥我都可以看。对啊。哎呀，你看他还拍手机。就吃个鸡儿就不吃了。摸摸存在的这个世界就是最幸福的。
走了，来往前走了，前面往前走了，来进馆了，不要堵通道，往前走了。来，动慢一点，不要跑，不要挤，慢一点。走了嘞，走了嘞，走了嘞。脚下啊。那这是蒙兰，是不是？对。限时5分钟，保持安静啊！拍照的游客关闭一下闪光灯。就得看那种出来动会儿的才行。把你转过来，老师，行。哎。把你脸转过来，看他。一起快点啊！把你脸转过来的我。这是谁啊？是不是这个胸很大？是不是？人叫蒙兰，起的名字，大家给他起的名字。方方面面、角角嘟嘟啊，都是这么的完美。现在是10点10分，距离10点半加餐呢还有20分钟左右，期待一下啊！如果是铁王座的话，哎呀，摇着小秋千啊，小正身、小正脸，一动不动的，对不对？那更无了敌了。里面也有，去里面有。这个弯起来。摔了。是两门。对。现在的话，在内设休息，咱游客呢谁都看不见啊，看不见的情况下，咱们带大家就是在回顾啊。你现在看到的画面是9点加餐的视频回顾，一会儿10点半的话，我们小熊会出来吃加餐。欢迎平静如初，感谢小心心人气票。一部多少块钱？对。但没有白等，对不对？咱们就得等。对，10点半左右啊，不一定10点半那个点儿准时出来，但是前后也差不了5分钟。对。是不是天天熬夜在对，北京的话，本来说今天下雨能稍微凉快一点点，但是这个雨呢，目前又是好像是没戏了，啊，说动物园的话，现在是出太阳了，还挺晒，所以就是也是热的，最近都是20来度，啊，25、6度，23，你看今天是显示多少度？今天23度，啊，今天有雨。有雨还23度呢。因为他的妈妈给哎，感谢关注啊！春风得意的橙子，咱每天都播。早晨的话是8点钟开播，晚上的话是7点钟开播。白天没空看，咱们晚上也能来补一补啊。一会儿小熊10点半加餐出来的话，咱们会看10点半的加餐。现在没出来的话，咱们就是看回顾。不然在现场也是排队等待，也是等待啊！咱们把等待的时间我们充分利用起来。哎，摸宝，
往前走了啊！有当时间到，往前走了啊！注意脚下往前走啊！下一波是不是这一波小熊回去的呀？反正小熊是吃了会儿竹子之后是回屋的啊。看看是不是这一波回去的？这一波回去之后，还有10来分钟、20来分钟，带大家再从早上第一波咱们再来看一遍啊。别挤啊，慢点，各位啊，都看得见。不要跑，慢一点，注意脚下啊，不要挤，慢一点儿。不要跑，不要挤啊，快点，安静，小点声。看见没有？安静观看啊，好安静。前面还有地儿，各位往里走。看到了吗？往这一坐，萌3岁啊。鱼好看吗？帅吗？没有，它就是这么大。保持安静啊，限时5分钟。拍照的游客关闭一下闪光灯。不把它这也给里面看，看见没有啊？光有这个好香的哈，咋出来？他们还有片，这是最近的一个。这就还有片的吧？看见没有？哇！看见没有啊？然后放看。好，是这个吧？不不，那边还有天气感。欢迎子宇轩。啊？这看见一块。啊，这还有这一点。可能这。看这小犊子，所以说呀，一举一动都是这么萌的。欢迎兔小美，这是哪只熊猫？这个是萌兰，北京动物园的萌兰，大名鼎鼎的西直门3太子萌兰啊。喜欢萌兰的话，咱们可以点好关注，每天来，每天都能看到我们正牌的小熊。他的家。换一个。对啊。小兔兔这2天行啊，你不会五一的话，给儿子这个兴趣班排满了吧？昨天我好早就走了，你看吧。啊，都不用当所长了啊！来，不是你往前。啊，去公园了，行，安排的满满当当的啊。啊，这个是萌兰，这个不是大海，这个是萌兰。熊吃鱼，熊猫吃竹子，你别。哎，今天亚运馆是谁啊？今天亚运馆。这能看见。今天是萌萌和白天儿。白天儿是吧？那就是萌萌跟白天儿。欢迎云淡风轻。大海的话，今天是没有展出的啊。大海的话和萌大的话，明天展出。欢迎梦哥，来嘞。
你这样还蹲着吧，你蹲着我把你推出来。哎呀，这几天也是说话说的多，喝水喝的少。看什么三太子？来这儿吧，三太子能来。太子能来。已经19了，距离实验班的加餐又近一步嘞。哎呀，20了，再进一步。感谢猫宁来瓶冰饮。啊，又招我。我北冰洋还没买呢，你这都能喝着了吧？哎，涛早上好，是不是刚那瓶儿跟北冰洋多像啊？对，为啥没买呀？我想着少喝点这碳酸吧。走了，别拍了。来，动没动？往前走了。来，往前走了，往前走了。对，喝水，喝北冰洋，凉滋滋的。来，往前走了，后边还有这么多游客。欢迎大鱼儿。来，往前走，那么多游客，时间到了，想看再排啊。来，别拍了，往里走了。配合一下工作，配合一下工作。咱快点了啊，后边该进来了。抓紧时间，往里走了，配合走了啊。来，往前走了，后边还有这么多游客。这边看。时间到了，想看再排。有猫头。来，往前走嘞，往前走嘞。能看到了。中间那儿。不要跑啊！不要跑，不要挤，慢一点，不要挤。一会儿咱们就又能看到乖乖小熊熊了呀！看到没？你看小熊猫在那吃竹子呢，看到没？你看在那吃竹子呢，是不是？他俩这怎么下去呀？哎，对，充能量，充起来！保持安静啊！保持安静，限时15分钟。拍照的游客关闭一下闪光灯啊！欢迎优哥。这一波的话，这我们小熊起来回屋是吧？哎，这一波小熊起来回屋之后，再出来的话，应该就是一会儿实验班的加餐了。现在已经10点23了，很快了啊，很快了。哎，进来咱们就守好了啊！加餐一会儿就要开始了。那看完这一波之后，咱们再从第一波开始回顾。